各位的兄弟姊妹平安，感谢主，时间过得真紧，咱阁来到另外的一个礼拜。我相信伫这礼拜当中，兄弟姊妹会经历到无同的经验。可能有的人因为亲人还是朋友有拄着什么身躯无好势，或者有啥物生理顶面的问题，有一寡想袂到的代志。但是，咱信主的人，咱将咱的生命、咱的一切，完全的交托伫神的手中。咱这方面常常甲主有迄个亲密的沟通，用神的话语、甲神的圣灵的力量，伫咱的心中来安慰咱，来帮助咱。毋通看到怀消极的代志，咱就看到上帝所托咱的迄个积极方面的光明的代志，将来的荣耀，将来的福气，听候着咱。所以咱即阵咱也知影，伫主第二次要降临以前，这个世上会拄着真侪无同的这个痛苦患难，但是咱只有听候祈祷，要继续来侍奉主，来听候主来，伫主的内面忠心的来侍奉伊。所以今仔日来接着上帝的话语，搁再一摆鼓励咱，来安慰咱，互咱力量，咱对神绝对的信心。咱三甲额头祈祷，亲爱的上帝啊，阮的天父啊，阮感谢你。伫即阵病毒疫情继续伫即个世上猖狂，非常的厉害，千千万万的人受到即个疫情的困扰。有的人离开世间，有的人伫病痛当中，有的人生理的问题、生活的问题受到困难。求上帝你特别怜悯呢，真的安慰因，互因伫苦难当中明白主耶稣做因的救主，互因心中有主你的话语，甲你安慰，也互阮信主的人借着这个机会来向人传福音，将神的爱、甲信息、甲带领，我能向世间人来传讲，叫因来得到上帝的福气甲恩典。上帝啊，阮的主啊，阮即阵来为着世间怀痛苦当中的人祈祷，求主你互因机会，通来明白上帝，也互阮在信主的人，伫即阵这个时期，为主发光做盐，来荣耀上帝你的名。阮将下面的时间恭敬的交托，求你的圣灵运行伫阮的当中，借着你的话语来安慰、来鼓励阮。阮安尼祈祷交托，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
各位的兄弟姊妹，今仔日咱要讲的题目是大卫的约，还是叫做大卫的约？什么是大卫的约呢？兄弟姊妹，你若是有连续几礼拜来听咱这个崇拜的信息啊，咱过去讲到几哪的约？伫圣经当中啊，主要提到即几个约，大概8个约，可能有诶加添几个，但是主要是即几个约。头一个约呢，就是伊甸园的约；第二个就是亚当的约；第三个是拿亚的约；第四个是亚伯拉罕的约。佮数落去呢，就是摩西的约；佮数落去呢，就是巴勒斯坦的约。今仔日呢，咱讲到大卫的约。下礼拜最后一个约吼，就是讲到新约。那即几个约吼，兄弟姊妹，你来听来明白吼，咱就可能将规本圣经的故事甲你连接起来。过去咱读者有时读遐，咱毋知影内面怎样三节，无法通连续性。但是即几个约啊，咱若是明白，咱了解咱就知影上帝伫这个世间的计划是啥物。上帝对世间当人犯罪了后，伊伫这个世间有一个救赎。这个计划，还是对这个以色列国有这个计划，还是对这个神的国度有这个计划。所以当咱这8个约来了解了，咱毋是孤单知影规本圣经是旧约甲新约，但是有人来问这个旧约是咧讲啥物啊？咱就毋知影要怎样回答咯。新约到底是咧讲啥物啊？就是耶稣搁再来咯。耶稣来的时阵就是新约咯。耶稣以前的来以前就是旧约咯。咱有时安尼真简单的回答人其实安尼无够额。当咱听了咱即几个约，咱就可能联想在约内面咧讲啥物前约交后约的连贯性是啥物？咱就知影这上帝规个计划对整个世界这历史整个的计划是啥物？咱就较清楚。当咱读圣经的时阵咱就搁较明白咯。咱就搁较明白神的心意是啥物咯。所以今仔日咱要用祈祷的心来学习来听上帝的这个心意，甲伊的计划。咱今仔要讲的就是大卫之约。那么，什么是大卫之约呢？下面这段话你来听你有大概这个了解。这个大卫之约是指上帝来借着一个先知叫做拿但来对大卫王的这个应允咱称呼这段是一个约。虽然这段内面无讲这个约哩，但是伫别个经文内面讲到因这段话内面就是一个约。所以伫这段大卫之约是记载伫旧约圣经内面撒母耳記下会记得撒母耳記下有撒母耳記上、撒母耳記下。咱今仔日所要讲的是撒母耳記下的第7章差不多几章了，7章。除了这个撒母耳記下第7章以外呢，也搁另外一段圣经就是歷代志上17章这内面也是有讲到甲撒母耳記下第7章撒旦的跩話
所以咱今仔日啊，就是借着一段的圣经啊，咱来讲到大卫的约，大卫的约。伫这段啊，这个约啊，这个约啊，是神甲大卫之间所立的这个无条件的约。什么是无条件呢？就是人唔免负责什么款的责任上帝家己所讲出来话会应验会实现，就是单方面的无条件的那通过这个约呢，神来应允大卫王啊，甲以色列人啊，要使托因这个披高的王旧约叫做弥赛亚，那新约呢称呼做基督基督的意思。基督呢就是弥赛亚，新约叫做基督，旧约呢叫做弥赛亚，就是神的这个王，这个囝那么上帝来应允大卫甲以色列人有一个弥赛亚要来拯救将来这个要对这个弥赛亚要对大卫的这个家族内面甲这个犹太，咱知犹太族这个雅各有12个家，其中一个家是犹太，要伫犹太这个支派当中出来，耶稣基督也是这个弥赛亚要对这个家族出来大卫的家族当中，也是犹大的这个支派出来，并且神应允要将来要建立一个永远的国度。咱伫世间哪有一个永远的国度但是伫上帝所应允的这个国度还是神的国度，将来永远的是荣耀的国度那么这个大卫之约是无条件的，因为神无有将任何这个顺服的条件放伫这个约的当中还是放伫人的当中上帝要确保这个约有法通实现是单单要依靠上帝的信息甲伊的带领来完成，完全无需要大卫甲以色列人因着顺服上帝才要应验所以这个约是无条件的。那么目的是什么呢？这约的目的就是神要伫这个约的当中要建立这个永恒的国度，来应允人建立这个永恒的国度，要借着这个国度来祝福世间人，也就是上帝古早时借着这个以色列的祖先亚伯拉罕，神甲亚伯拉罕立约要借着亚伯拉罕的后代来祝福世界，祝福全世界，所以这就是这个大卫的约的目的。那么第二点呢？第二点，咱们来讲到大卫的约这个大纲第7章当中这个撒母耳记下第7章当中内面。咱就用这个大纲的性质来分贴，在这个17章当中分做2部分。第一部分呢是讲到上帝向大卫的应允，甲这个大卫开始是要为神来建造这个圣殿的这项代志，然后这上帝来借着这个先知来将伊在应允托大卫应允跟你讲落来，这个是头一部分。第二部分呢是讲到大卫王听了上帝所讲的在应允这个约大民的代志了后满心欢喜满心惊奇伊就伫神的面头前伫咧祈祷，伫咧赞美甲向神来求讨这个分做这2部分所以兄弟姊妹。咱头一部分呢，要讲到神要向大卫的应允，记载伫撒母耳记下第7章
第1节到第17节。上帝为什么会借着这个先知拿单来讲我这个约呢？开始是大卫啊，伫这个第7章的开始是大卫王啊，伊有这个心意啊，要为神啊建立这个圣殿，有这款的计划。那么大卫计划要做一座这个圣殿，互神来徛那么神有答应无答应啊？神无答应。为什么神无答应呢？因为神看到这个大卫一生当中有一件代志，什么呢？是记载伫历代志上22章8到9节历代志上第22章8节到9节，大卫无够迄个条件，无够迄个资格，通来为神建立伊的圣殿。圣经记载第22章第8节到9节安尼讲，第8节安尼讲，伊讲大卫你流了真侪人的血你拍了真侪摆的大战哇！要为神建造一个神圣的殿要借着一个人来祈求这个人是流了偌侪人的生命的血拍了真侪大战，伫伊的手中流了偌侪人的血咧袂做咧。第二方面呢，第9节伊说大卫伊说我应允你要生一个囝伊要做什么呢？太平的人圣经上叫太平的人，英文叫做 a man of peace， 伊是一个好太平无战事的人，还是 a man of rest， 就是伫迄个点钟要起圣殿的时阵，伊四周围真平静的，真平静的。为什么呢？因为人要为神而建立这个圣殿一定是一个无流人的血，毋是流血流人流别人的血的要做一个太平的人。你看，上帝若要叫这个人去起一间圣殿这个人手内给满了血杀死人的血有合格无？伊说要起这个圣殿伊四周是和平无拍战的有这个和平的环境甲气氛。这个圣殿起起来这是荣耀的，这是完美的这个互咱一个教训咱伫现在的教会时代有的人要为神建造圣殿，建造神的家，建造教会。换成这个做兄弟姊妹，那伫这个无和平的气氛当中彼此是冤家娘姐彼此来攻击无合作，无同心，无迄款的和谐的气氛当中这款起来殿一定无法通荣耀神的名。咱就看到世间有偌侪这款的情形发生，起来都真水但是因内面无合作，内面结果呢，无偌久袂熟咯，拆咯，无咯，真可惜。所以咱对这个方面学习到功课说落去对神的应允内面神应允伫7章的4节到17节，神无应允大卫王为伊来建造这个圣殿，神吩咐这个先知讲大卫安尼讲第4节安尼讲，迄一暗暝，耶和华的话临到先知拿单，讲说你去讲大卫我的仆人安尼讲，耶和华安尼讲，你咸你岂可建
造殿宇，你咸会做咧为我起这个圣殿，互我徛呢？伊台语第六到第七，伊意思是安尼。伊说上帝讲，伊说自从我带以色列人出埃及直到今日直到大卫讲话这个时阵，伊说我未捌徛着这个圣殿，我毋捌徛着圣殿我上伫倒落上伫会幕叫帐篷内面当时伫旷野内面摩西就上帝叫伊做一个帐篷会幕内面就刻这个约柜，还有一个敬拜的物件伫内面。上帝是伫遐内面出入上帝安尼讲，我上伫会幕甲帐幕当中行行凡我甲伊讲，凡我甲以色列人所行的所在我从来无有向以色列人的领袖还是以色列人百姓讲，你着为我创一座圣殿，互我来徛。上帝无安尼讲着伊就吩咐这个先知讲大话讲。那么刷落去呢？第二方面就是上帝就借着这个拿单来向大卫讲伊要应允大卫什么伊说要应允互你一个家，这个家是什么可能是这个皇族的家庭这个是王族还是大卫的家族，是我要互你一个家英文是 house。那么伫大说落去呢，分做两方面。上帝为大卫所做所应允的两方面，一方面是大卫也活的时阵，上帝要为大卫做什么；第二方面是也大卫死了后，上帝要为应允大卫什么所以伊大卫活的甲大卫死后的代志伫大卫也活的时阵上帝应允伊5项头一项是什么伊说我要立你做以色列人的君王，这头一项。第二项伊说我要常常甲你同在，伊说要检治你一切的敌人。伫当时真侪拍战要来攻击以色列人，要叫大卫拍战伊说我要检治你一切敌人，就是要拍败你的敌人。第三，伊说我的确要互你的名真大亲像世界顶真出名的人一样要互你的名真大。所以即阵人逐个人叫大卫，你若讲大卫大笔David逐个人叫捌我的朋友内面有真侪David真侪大卫伊说你的名会真出名将来。第四，伊说我的确要为我的百姓以色列选一个所在，我要伫遐来栽培因上帝为因以色列人找一块地，要互因徛伫遐说互恁要徛伫家己的所在，毋是走东走西走来走去无搁再迁来迁去了，刷来刷去了说凶恶之子无亲像以前要来害人顶摆常常有人要来害别个国家，要害你以后无搁迁移了，无搁再派人来害人。第5项要应允什么？伊说我的确要互你安静落来，无搁再披一切的仇敌来扰乱人，并且我耶和华应允你的确要为你建立家室。什么是建立家室？可以一个 house， 还是一个家族，还是一个皇族这个意思是安尼。这是大鼻王也活的时阵，这5项的应允，大鼻王拢会看到。
第二方面是大卫王伊死以后，上帝要实现的一件代志。头一项就是有关这个大卫的后代的后裔，英文是 seed， 这个 seed 的意思就是单数的，就是讲到一个人，这个 seed 咱来知影将来虽然大卫以后有真侪子孙但是到最后呢，讲到这个 seed 就是耶稣基督耶稣基督会出现要接续你的位。所以当咱咧读马太福音的时阵你讲到耶稣的家族伊说亚伯拉罕的子孙，大卫的子孙，耶稣基督的家谱咱就对读到这个马太第一章这个耶稣的家谱，咱就可能 trace 向大卫，向亚伯拉罕，向大卫所应允的，就是到耶稣基督出现的时阵，咱知影这个已经实现了。第二方面，要为你建立这个国 kingdom， 咱们是讲到实，这是讲到 kingdom 迄个国的时阵毋单单是说以色列咱这个国但是更较远的要应验的是上帝的国，神的国度就是将来上帝要建立迄个永远的国度，迄个是将来的代志也搁伫咧应验当中。那以色列国的这个国度咧已经建立起来，但是以后迄个更较大迄个永恒永久的是将来要实现的。这是大卫看袂到咯，死后的代志第三方面呢，就是上帝答应伊要赐托因这个国位国的位置，一个宝座一个 throne， 无停的，伫这个大卫的子孙当中，这个宝座这个国位要定定伫咧所以伊就是一脉相传就是伊的一线对大卫就开始讲到耶稣基督，以后就落去，就是伊的国位迄个王位定定因坐咧。那么除了跩以外上帝佮爱伊建立甲大卫建立这个爸囝的关系，爸囝好的关系这是人应该顺服的这个爸囝的关系。第14节到第15节安尼讲，伊讲我要做伊的爸父父亲伊要做我的囝这是讲到大卫甲上帝关系。后来这个也是指耶稣交上帝的迄个父子关系但是后来说落去，伊说伊若犯了罪，我的确要用人的车中来击打伊，要来拍伊要来管教，用人的鞭来责罚你。这是讲到大卫到伊将来做子孙若是犯罪上帝就要管教因第15节讲说，但是我的慈爱仍然无离开伊。伊虽然犯罪但是上帝管教了后，神的慈爱无离开伊，反在要佮带领伊，一直来到这个约的实现所以第三呢，是祝这个约当中的应允有这个大概伊在 terms 内面讲到几项。这一节伫第16节伊讲，伊说你的家甲你的国，的确要伫我的面头前永远建立。这讲到伊的家甲伊的国，甲这说落去，你的国位也要坚定直到永远。所以最后一节是 summarize 就是这个概要，讲到上帝要应允大卫伊的家、甲伊的国、甲伊的国位、国家伊的迄个王位
迄王位要直到永永远远啊！这就是大卫啊的约啊。那么这就是上帝应允的一个代志咯啊！伊的家、伊的国、甲伊的位啊，叫伊的子孙啊，直到永远。那么当大卫听了这上帝应允了后啊，伊一方面满心的感谢，感觉真稀奇啊！所以伫神的面头前敬拜，来赞美上帝，来敬拜上帝啊！感觉哎，上帝实在是真奇妙啊！啊，上帝啊，为什么我这款的人，你竟然啊，将这个恩典啊，在成就予我？所以伊就伫遐来敬拜，来感谢上帝，并且祈求上帝啊，向神伊说：上帝啊，既然你为我来应允我在物件，在代志吼，所以求你哦来坚定 confirm 啊，来按照你的应允来实现。说落去呢，大卫表示说：神啊，我对你的话语哦有绝对的信任啊，我相信你。第三方面是大卫是求神来祝福伊的家族，伊的家甲伊的家族啊，所以这是最后这部分啊，就是讲到大卫的赞美甲祈祷啊，这就是全部的大卫之约是上帝借着先知向大卫立的约，也是在应允啊。那有几点吼，就做咱的结束。这属灵的假释是啥物啊？头一项，伫这个约当中，咱看去上帝的信实可靠，上帝袂讲无影话欺骗。圣经伫民数记哦，第23章19节安尼讲，伊说神无亲像人啊，的确袂抵到讲欺骗的话，哈，也无亲像人啊，的确会后悔。上帝讲的话哦，袂后悔，袂骗人。伊讲的话一定会照做，伊发出来的话语啊，一定会照顾、照样来成就。所以这一点啊，互咱信主的人啊，这个真大的安慰。咱相信的，这位上帝毋是今仔讲的面变，上帝的应允讲出来，咱接受，咱相信，咱得到福气啊，咱就相信交对，毋通改变，因为神无改变，咱也是毋能改变啊。我靠上帝人是有福气的啊，咱毋通行路行一半转方向。咱信靠主耶稣啊，信上帝就是对开始到见主的面，一路拢是安尼辛苦。无论咱拄着偌大的危险，神甲咱同在，神无放杀咱，因为上帝是信实的 ，He is faithful。第二方面，大卫虽然是国王哦，后来啊，伊犯罪啊，伊犯什么罪啊？伊犯奸淫的罪啊 ，adultery。伊也犯什么啊？谋杀的罪啊！看到一个真水的女的，伊就敢抢来做太太，然后佫将伊的丈夫甲伊谋杀。上帝真生气，借着先知来责备，并且甲伊讲啊，伊说以后，因为你做这项代志，你的家族啊，下摆啊，要刀剑啊，的确无离开你的家庭啊。伊的意思啊，你的家庭吼会拄着灾难，因为你犯罪啊，上帝要报应你啊。你的家庭啊，会有真侪浪费的代志。第二，你的太太，你本身的太太，伊娶几个某啊，伊其中一个太太突然掠去奸淫啊，受去奸污啊，煞落去伊的家也是会死去，伊这个细囝死去，甚至伊后来伊会怀大汉的怀惊，要抢王位，要对杀，要将这个伊的老爸大卫要甲伊害死啊！大卫才杀过盗走，杀过米啊！所以伊的家庭啊，后来乱伦的代志，
什么叫做乱伦呢？就是兄弟姊妹当中才有这个乱的代志啊，性乱的代志啊。所以啊，人千万得小心，唔通随便犯罪啊！神是轻慢不得的，人若犯罪，得个神的管教。神的管教是什么意思呢？圣经伫这应验伫大卫的约当中啊，第7章14节、15节，伊安尼讲啊。伊说：我要做伊的爸，伊要做我的囝。伊若犯了罪，我的确要用人的拐，还是车，要来拍伊啊，要来责拍伊，要用人的鞭啊，要来责罚伊。哎哟，真痛！圣经啊，甲咱讲啊，希伯来书第12章啊，迄搭讲到老爸咧教管教教是真痛的，你管教的代志是真痛的，但是这是老爸应该做的代志，为着要互这个囝做好啊，所以伫这个约当中啊，伊说：但是我的主爱仍然无离开伊。虽然大卫王犯罪啊，但是伊伫神的面头前啊，认罪悔改，神赦免伊，伊犯罪佫变一个伫神的心目中啊，是一个合用的器皿，是神心目中心中的一个合用的器皿。所以咱感谢上帝，这是第二点第二点，咱应该要小心，唔通像大卫王来犯罪。无小心跋倒，咱应该着向神认罪悔改，神的主爱仍然要临到咱，要引带咱行罪面的道路。第三点呢，就是咱对大卫的这个应允当中啊，有提到永远的代志，永远这个永远是什么啊？咱伫这个新约时代，一阵稳定的时期，咱接受了耶稣做咱的救主，伊就互咱永生啊，永生。感谢主，互咱这个永生。约翰3章16节，神听世人，甚至将伊的独生囝赐予因，叫一切信伊的人不至灭亡，反倒当得到永生。所以这个永生是什么？是永远的存活落去，伫神的内面，不是伫地狱的内面神无改变。所以上帝永远凡也是接受耶稣咱的心内的人，上帝互咱这个权柄，要做神的囝儿。做神的囝儿是一个真大的福气。咱亲像爸母听伊的囝，为伊的囝所想的是真全备。凡接待伊的，就是信耶稣的名的人，神就要赐予咱一个权柄，要做神的囝儿。说落去呢，就是神会赦免咱的罪，咱欠着咯，咱犯罪得罪神，咱就要悔改，向神悔改认罪。圣经约翰1书第1章9节安尼讲，咱若是认家己的罪，神是信实的，神是公义的。的确要赦免咱的罪，要洗清去咱一切的不义。这个不义就是凡做唔对的犯罪的代志，就是无公义。不义就是凡做的代志，神会赦免咱伫神的面头前认罪悔改。各位，你若是未信主你今仔日若听到今仔日讲的道，咱就知影，天下下有两个永远。我细汉的时阵，我阿妈
教我唱一块歌，到今仔日后几十年了后，还佫会定定会记咧。即块歌是细汉囡仔咧唱的，大人也是会唱。即块歌是安尼啊，永远永远永永远远，你要去倒落？加一个永远，天堂地狱拢是永远。你要去倒落？加一个永远。讲天堂地狱拢是永远的。你要去倒落？加一个永远啊，是天堂呢，还是地狱呢？上帝对咱抑佫活伫世间的时阵，互咱权选啊，咱着家己决定，着做决定啦。咱着决定要去天堂，就是着相信耶稣做咱的救主，求耶稣赦免咱一切的罪过。神是信实的，是公义的，要赦免咱的罪，洗清去咱一切的罪过不义，咱就可能永远伫天堂。咱若是硬着心，凡在过伫罪恶当中的生活，受恨上帝，叫上帝做对敌，无要接受伊，无要承认伊，无要感谢伊，安尼，咱罪过家己负责任，迄个就是永远的地狱。所以世间啊，永远、永远、永永远远，天堂、地狱拢是永远的。你要去倒落，加一个永远的，你有想过无？今仔日这个病症啊，这个病毒啊，全世界一日几分钟内面死去几落百个人啊！一秒钟内面因有计算联合国有计算死去偌侪人。生命是真脆弱的代志，一秒钟内面命就无了。有的人真侪家产，真侪钱啊，钱会无去，但是这个灵魂啊，袂无去，是永远永远。这个永远是天堂的永远，还是地狱的永远呢？真侪人伫世界顶面，当因离开了世间，世间一切因拢无咯，空咯，虚空的虚空，独独有主耶稣伫你的心内，才是最实质的，才是宝贵的，才是永远的。咱三合阿头祈祷，亲爱的天父上帝，今仔日借着今仔日的信息，求你的圣灵感动，互阮毋但会明白你的旨意，你的计划，你的救恩，伫这个世间当中，来叫阮来相信、接受耶稣伫阮的心内，阮就有这个永远的生命。感谢你，感谢你，天堂、地狱拢是永远。有真侪人无想到这一点，抑佫硬着心，无要接受耶稣做因的救主。求上帝你怜悯，开阮的心窍，互阮用一个谦卑的态度、谦卑的心灵来接受耶稣做阮的救主，用耶稣的宝血来洗清去阮一切的暗脏污秽，阮一切的不义。求上帝你恩待每一个人，阮安尼祈祷，奉耶稣的圣名求，阿门。